视怎么删除视频短片。微视是一款比较火的短视频 APP， 不过很多人不知道微视该怎么删除自己发过的视频短片。首先打开微视并登录自己的账号，点击右下角的我，打开需要删除的视频作品，点击屏幕下方的分享，在下方的菜单中找到删除并点击，最后点击确定即可删除视频。温馨提示，微视删除视频短片只能删除自己发过的视频短片，对于他人的视频作品则无法操作。